今天孩子的早餐是这个鸡蛋炒粉皮，粉皮吸满了鸡蛋的汤汁和香味儿，吃起来滑溜溜的，真的是太下饭了。这是我回购了好多次的农家纯红薯粉皮，没有任何乱七八糟的东西，用它凉拌炖肉都好吃。先用温水泡个10多分钟，把粉皮泡软，锅里放油，再打几个鸡蛋，用勺子推着炒的鸡蛋，成熟度一致，吃起来更嫩。鸡蛋炒好以后盛出来备用，锅里放一点底油，把青红辣椒、蒜末炒香，再把泡软的粉皮放进去，调味加盐、味精、生抽、少许的老抽、适量的蚝油，再加半碗清水炖一下。粉皮炖个3、5分钟，再把炒好的鸡蛋放进去，翻炒均匀。出锅之前再撒点小葱花，一道既是主食又很下饭的家常菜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收藏试做，我是英子，我们明天再见。